为提供市民优质的休闲环境，淡市拍算一区至少一个专营，或是特色公园游戏场目标。目前伫满岛共11个公园嘛将要落实。对去年3月动工以后，目前园内0.9公顷所有游戏器材拢已经设立完成，加上人行步道、排水设施嘛同步完工，就等待验收。通过新的儿童游戏法规，就当开放。市长委托伫干务局长甲这议员陪同，嘛到场予以关心，希望伫过年前正式开营。希望大家可以妥善利用这个非常不容易的公园。我们几乎每个行政区陆陆续续都要建置一个特色公园，一个以上的特色公园。那至少说先求有啊，让我们运动这个全龄公园或者是特色公园的覆盖率要能够覆盖37个行政区，这是我这一段时间的这个目标。目前已经有19个这个特色公园，我陆陆续续希望达到37区，每区都有特色公园。园区当中包括复合式的海青树、摇摇乐等游戏器材，拢是以大风来海为主题。加上这座超过5公尺的8芒高塔，拢成为一大特色。市长嘛担心提醒家长带小朋友来佚佗，一定要专程陪同，并看清楚使用说明，才当耍得欢喜佮安全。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。